原标题开国大典时的珍贵彩照，挨着主席的是位德高望重的老者，1949年10月1日天安门城楼上，主席向全世界庄严宣告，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今天成立了。在前天我们发布的由苏联摄影小组拍摄的照片中，我们可以看到在主席左手边的是总司令，而在主席右手边的则是一位留着白色长须、头戴瓜皮帽、穿着土布长衫的老者，他就是民盟主席、第一届中央人民政府副主席张澜。张澜作为中国早期的民主革命家，在全国解放的时候，即便面对死亡威胁也拒绝前往台湾，在被从特务手中营救出来以后，北上参加了政协会议，共商国事。张澜德高望重，就连朱总司令都曾是他的学生，在北京再见到老师的时候，朱总司令也尊敬地向他行军礼致敬。因张澜字表方，所以包括主席见到他都尊称他为表老。在开国大典的时候，特别安排他紧挨着主席前排就坐，主席还不时地同张澜交换意见，共同分享新中国成立的喜悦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